历史走精，到教育部历史课纲之乱，李兴昌作甲念。欢茶入灶，课纲巨变，傲慢硬武，历史走精。疼是找无空喙的伤痕，苦是找无心肝的丢毒。想要笑，敢是找无喙角的虚味？想要好，敢是找无目前的滋味？想要唱，敢是找无丹田的melody？想要发，敢是找无哪后的正气？想要写，敢是找无北长的才办？想要讲，敢是找无胸坎的思冠？想要，找无灵魂的神经。